11月26日，小龙女吴卓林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与31岁外籍网红女友安迪的结婚证书，宣布结婚。据显示，两人已于11月8日已在加拿大多伦多结婚，更甜蜜配文 Love Wins。据悉，吴卓林是成龙与吴绮莉的分婚生女，今年刚满19岁。去年情人节期间，他正式交往了约31岁的外籍网红安迪，并与女友出走加拿大超过大半年。期间曾在网上拍片求助，说无家可归，还自认是成龙女儿，但并未得到任何回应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